我愛了林夢瑤10年，從校服到婚紗，我曾以為我們是天造地設的一對，直到訂婚宴上，她的白月光顧星宇出現，她只用一眼就撕碎了我10年的信仰。原來我存在的意義不過是當她不在時，一個完美的替身。所以婚禮那天我逃了，後來她瘋了似的滿世界找我，可被她親手碾成齑粉的心，怎麼拼得回？嚴喬，你鬧夠了沒有？冰冷的聲音從駕駛座傳來，像一把淬了毒的匕首，精準地扎進我的心臟。我蜷縮在副駕，胃裡翻江倒海，酒精和心痛交織在一起，燒得我幾乎無法呼吸。3個小時前，我單膝跪地，為林夢瑤戴上那枚攢了半年積蓄的鑽戒。她眼含淚光，笑着說願意。可現在，她臉上只剩厭惡與不耐，一切都因為那個叫顧星宇的男人。他是她的青梅竹馬，是她絕口不提的禁忌。可宴至中途，他一身白色西裝推門而入，如同優雅的王子降臨。林夢瑤瞬間僵住，手中的香檳杯也哐當墜地，摔得粉碎。他看她的眼神，是我從未見過的痴迷與委屈。我的心像一塊被拋入深海的石頭，一路下沉，沉不見底。冰冷的窒息感瞬間攫取了我。那1小時裡，我成了最多餘的人。他撇下所有賓客，也撇下我，與他在角落聊了整整1小時。我不知道他們聊了什麼，我只知道他回來時眼眶是紅的。朋友們過來敬酒，我一杯接一杯的灌下，試圖用酒精麻痹那股不祥的預感。最後我喝多了。林夢瑤扶我離開時，身後議論隱約入耳。瑤瑤看顧星宇的眼神不對勁啊，你不知道那是他白月光，要不是他當年出國，哪輪得到嚴喬？噓，今天可是他訂婚。白月光，原來我不是他的此生唯一，只是退而求其次的将就。車在夜色中疾馳，他的沉默像冰山压得我喘不過氣。瑶瑶，我艰難開口，你和顧星宇閉嘴。嚴喬，你發什麼酒瘋？還嫌不夠丟人嗎？他猛踩剎車，刺耳的摩擦聲撕裂寂靜。我不想和你吵，你自己下車清醒一下。我怔住，10年，他從未用這種語氣對我說過話。我只是想知道什麼？他轉過頭，路燈照亮他寫滿煩躁的臉。嚴喬，我累了。車門鎖彈開，他的語氣冰冷的不帶一絲溫度。別讓我說第2遍。我被他眼中的冰冷刺痛。我才是你未婚夫，所以呢？他冷笑，喝醉了就能胡攪蠻纏，我已經夠煩了，別再給我添亂。他甚至不願多看我一眼，直接下車拉開了我這側的門。下去，冷風灌入，吹散我最後一絲醉意。望着他決絕的臉，我只覺得可笑。10年情深，竟抵不過一個突然出現的舊人。我沒再說一個字，踉蹌下車，重重摔上門，而他沒有片刻停留，油門一踩，黑色保時捷便匯入車流，消失於夜色中。夜風刺骨，寒徹心扉。我不知走了多久，直到雙腿麻木，才攔下一輛出租車。師傅，去星河灣，那是我為他精心準備的婚房，一磚一瓦，一燈一畫，都傾注了我對未來的所有想象。我曾以為那是我們幸福的起點，可是我錯了。凌晨2點，我抵達所謂的新家，我用指紋解鎖，玄關的感應燈应聲而亮。客廳裡一片漆黑，看來林夢瑤還沒回來。我脫下西裝外套，隨手扔在沙發上，走進臥室，想沖個澡冷靜一下。可剛走到臥室門口，我就聞到了一股淡淡的、不屬於我和林夢瑤的男士香水味，是古龍水的味道，清冽而疏離，和顧星宇身上的味道一模一樣。我的心跳漏了一拍，一個荒唐的念頭湧上心頭。我猛地推開臥室的門，床上沒有人，但是浴室裡傳來了嘩嘩的水聲。我僵在原地，全身的血液仿佛都在一瞬間凝固了。幾分鐘後，水聲停了，浴室门被拉開，一個高大的身影裹着浴巾走了出來，一邊擦着濕漉漉的頭髮，一邊懶洋洋地開口：瑤瑤，幫我拿下你的吹風機。顧星宇，你怎麼在這裡？他抬起頭，看到我，只是懶洋洋地挑了挑眉，嘴角便勾起一抹戲謔的弧度。瑤瑤沒告訴你我會來。他旁若無人地拿起那套睡衣，眼神裡的輕蔑像一把钝刀子。一個替身，還真把自己當主人了。那套睡衣我認得，是上周林夢瑤買給我的，說是結婚禮物，我一直沒捨得穿。而現在，在這個本該屬於我的家裡，它就要被另一個男人穿在身上。為什麼會在這裡？我的聲音乾澀得厲害，每一個字都像是從喉嚨裡擠出來的。我為什麼不能在這裡？顧星宇慢條斯理地穿着睡衣，眼神裡滿是挑釁。瑤瑤想我了，我就來了。倒是你，一個替身，有什麼資格質問我？替身？什麼替身？我腦子裡一片混亂。就在這時，林夢瑤的聲音從客廳傳來：星宇，湯好了，你快出來喝。她端着一碗熱氣騰騰的醒酒湯從廚房走出來，看到我和顧星宇對峙在臥室門口，她的臉色刷的一下白了。嚴喬，你怎麼回來了？我看着他，又看看顧星宇，一個可怕的真相，如同破土而出的毒藤，瞬間纏繞住了我的心臟。他說我是替身，我死死地盯着林夢瑤，希望能從他臉上看到一絲否認，一絲慌亂，可是沒有，他只是避開了我的目光，聲音低得像蚊子：你別聽他胡說，你喝多了，先去休息吧。他的閃躲就是最好的回答。顧星宇嗤笑一聲，走過去，從背後環住林夢瑤的腰，親昵地在她耳邊說：瑤瑤，事到如今，還有什麼好瞞的？你直接告訴他你愛的人一直是我，不就行了？林夢瑤的身體僵住了，沒有推開他，我的世界在這一刻轟然倒塌。所以这10年算什麼？我感覺自己的聲音在發抖。林夢瑤，你告訴我，這10年到底算什麼？嚴喬，你冷靜點。他終於肯看我了，但眼神裡沒有愧疚，只有一絲被揭穿後的惱怒。我和你之間的事，我們之後再說。你先回去，回哪裡去？我笑了起來，笑得眼淚都快出來了。這裡是我的家，是我親手布置的婚房，該滾的人是他。顧星宇卻一點也不生氣，反而饒有興致地打量着這個房間。你的家，你確定嗎？他指了指牆上那幅星空主題的裝飾畫，這是我最喜歡的畫家梵高的作品。你再看看這套灰色的沙發，也是我喜歡的極簡風。還有這個開放式廚房，當年我就跟瑤瑤說，以後我們的家一定要有一個這樣的廚房。他每說一句，我的心就涼一分。我終於明白了，為什麼林夢瑤堅持要用灰色的冷色調，為什麼她一定要買那幅我根本欣賞不來的畫，為什麼她對開放式廚房有那麼深的執念。原來她只是在複刻一個她和別人的夢，而我從始至終都只是那個被蒙在鼓裡的可悲的替代品。林夢瑤，我最後一次叫她的名字，聲音平靜的可怕。是不是真的？她沉默了，良久的沉默，比任何語言都更傷人。是，終於她吐出了這個字，像一把重錘，將我最後的一絲希望砸得粉碎。嚴喬，對不起。
他低下頭不敢看我，我沒想過他會回來，我以為我只要找一個和他很像的人就能忘了他，所以你就找上了我。我自嘲地笑了，因為我和他一樣，喜歡穿白襯衫，喜歡打籃球，甚至連笑起來的弧度都差不多，是嗎？他沒有回答，但他的表情已經說明了一切。夠了，我不想再聽下去了，再聽下去我會瘋的。你們走吧，現在，立刻，馬上。顧星宇似乎還想說什麼，被林夢瑤拉住了。他深深地看了我一眼，眼神複雜，卻更像如釋重負。或許對他來說，這個秘密藏了10年，也累了10年。他們走了，我一個人站在空蕩蕩的客廳裡，看着這個我曾經引以為傲的家，只覺得無比諷刺。牆上的婚紗照裡，我們笑得那麼甜，可照片裡的那個人真的是我嗎？那一晚，我徹夜未眠，我坐在冰冷的地板上，將這10年的點點滴滴，像放電影一樣在腦海裡過了一遍。我終於明白，為什麼林夢瑤送我的第一份禮物是一條帶着星星吊墜的項鏈，而顧星宇的手腕上就有一個星星形狀的紋身。我終於明白，為什麼我們每次約會，他都喜歡去那家叫星宇小館的餐廳，原來那是以他的名字命名的。我終於明白，為什麼他從來不讓我碰他的手機，為什麼他的電腦密碼是顧星宇的生日。我一直以為是自己想多了，是自己不夠信任他，原來不是我不信任，是他根本不值得我信任。所有的細節，所有的疑點，在真相揭開的這一刻都有了答案。我就是一個徹頭徹尾的傻子，一個活在別人影子裡的可悲的替身。天亮時，我做了一個決定，這個婚我不結了。我拿出手機，翻出通訊錄裡那個幾乎從未撥打過的號碼，按下了通話鍵。電話響了很久才被接起。喂，那邊傳來一個低沉而略帶沙啞的男聲，是我爸嚴遠山。我媽出軌後，他便遠走海外，10幾年沒有回來過。我們父子倆的關係一直很疏遠。爸，是我，嚴喬。他似乎有些意外，這麼早打電話，有事嗎？爸，我不想結婚了。我的聲音平靜，卻帶着一絲自己都未察覺的顫抖。電話那頭沉默了片刻，發生什麼事了？我沒有隱瞞，將昨晚發生的一切原原本本的告訴了他。我以為他會驚訝，可他只是輕輕地嘆了口氣。傻小子，你終究還是走了我和你媽的老路。我愣住了，我媽當年出軌的對象正是顧星宇的父親，因為這件事，我們兩家結下了梁子。我爸一氣之下出國，而我則成了單親家庭的孩子，從小被顧星宇欺負到大。我一直以為林夢瑤不知道這些陳年舊事，現在想來，她或許什麼都知道。她選擇我，或許不僅僅因為我長得像顧星宇，更因為她想用這種方式來報復2個家庭的恩怨。來我這裡吧。嚴遠山的聲音透過聽筒傳來，我在這邊給你安排好了一切，離開那個地方，重新開始。好，我幾乎沒有猶豫就答應了。這個城市充滿了我和林夢瑤的回憶，每一條街道，每一家店鋪，都像是對我的無情嘲諷。我一刻也不想再待下去了。婚禮怎麼辦？嚴遠山問。我看着窗外灰蒙蒙的天，嘴角勾起一抹冷笑。婚禮照常舉行，你想做什麼？爸，你不是一直教我做人要有始有終嗎？我說，他給了我一個虛假的開始，那我就還他一個盛大的結局。掛了電話，我開始行動。婚禮還有半個月，我做的第一件事是冷靜地通知所有親友婚禮取消。接着，我以林夢瑤的名義將婚禮現場布置成了他最討厭的浮誇風格，香檳色的玫瑰和俗氣的音樂，這正配得上他虛假的愛情。最後，我訂了一張單程機票，這個城市多一秒我都待不下去。做完這一切，我刪除了手機裡所有和林夢瑤的合照，打包了他留在這個房子裡的所有東西，叫了個同城快遞寄回了他父母家。這半個月裡，林夢瑤給我打過幾次電話，發過幾條微信，內容無非是些不痛不癢的道歉和一些關於婚禮細節的詢問。嚴喬，對不起，那天是我不好，我不該把你一個人扔在路邊。婚紗照你選好了嗎？選好了，發給我看看。我媽問我們什麼時候去試彩，你定個時間吧。她絕口不提顧星宇，仿佛那天晚上的一切都只是我的幻覺。她以為只要她假裝無事發生，我就能像過去10年一樣無條件的原諒她、包容她。我沒有回復她任何一條信息，也沒有接她任何一個電話。她似乎也察覺到了我的冷淡，但她並沒有深究。或許在她看來，我只是在鬧脾氣。等婚禮那天，我自然會乖乖出現。畢竟我愛了她10年。接下來她忙着和她的白月光舊情復燃，甚至沒發現我們的婚房已經一天比一天空。直到婚禮前一天，我才回復了她一條信息：明天我会準時到。婚禮當天，陽光明媚，我穿上了一身笔挺的黑色西裝，對着鏡子打好了領帶。鏡子裡的男人面容憔悴，眼底帶着淡淡的青澀，但眼神卻異常明亮。手機震動了一下，是林夢瑤發來的信息：老公，準備好了嗎？化妝師已經在等你了。後面還跟了一個親吻的表情。老公，多麼諷刺的稱呼！我沒有回復，拿起早已收拾好的行李箱和桌上那本鮮紅的戶口本，最後看了一眼這個承載了我10年愛戀與夢想，最終又親手將我打入地獄的房子。然後我頭也不回地離開，直接打車去了機場。坐在候機大廳裡，我看着窗外一架架飛機起飞降落，我的心前所未有的平靜。離登機還有半個小時，我打開手機，點開了朋友圈。果不其然，林夢瑤的朋友圈在半小時前更新了一張她穿着潔白婚紗的自拍，配文是 My Day。照片裡的她妝容精緻，笑靥如花，美得不可方物。評論區裡一片祝福之聲：瑤瑤今天好美，新婚快樂，女神要嫁人了，祝你幸福。顧星宇也點了讚，還評論了一句：新娘很美，可惜新郎不是我。下面有人回復：澤哥別難過，你還有我們。我看着這條評論，只覺得可笑。他不是可惜，他是在炫耀。林夢瑤也沒有讓我失望，他回復了顧星宇：你在鬧，我可要生氣了哦。後面還跟了一個害羞的表情。我冷笑一聲，將這張截圖保存下來，然後我發了今天唯一一條，也是最後一條朋友圈。我沒有配图，只寫了一句話：竹馬抵不過天降，相愛10年，終究是我的一廂情願。林夢瑤，祝你和顧星宇天長地久。發完，我將林夢瑤、顧星宇以及所有共同好友全部拉黑，然後關機。世界瞬間清靜了。飛機起飛時，我靠在窗邊，看着這座我生活了20多年的城市，在視野中慢慢變小，最終化作一個模糊的圓點。再見了，我那卑微又可笑的10年青春。從今往後，我叫嚴喬，一個全新的嚴喬。飛機落地時是當地時間的傍晚，嚴遠山親自來機場接我。他看上去比照片裡蒼老了一些，兩鬢已經有了白髮，但精神矍鑠，眼神依舊銳利。看到我，他沒有多說什麼，只是走上前來，給了我一個用力的擁抱。回來就好，簡單的一句話，卻讓我的眼眶瞬間濕潤了。
這10年來，我一個人在這個城市打拼，受了委屈也只能自己扛。我以為我早就習慣了孤獨，可是，在父親溫暖的懷抱裡，我才發現我有多麼渴望親情。回到家，嚴遠山已經為我準備好了一桌豐盛的飯菜。吃飯時，他給我講了這些年他在國外的經歷，也問了我一些在國內的生活。我們聊了很多，像是要把這10幾年缺失的父子時光都補回來。直到深夜，我才回到自己的房間，打開手機，意料之中，上百個未接來電，幾百條未讀信息，幾乎要將我的手機撐爆。絕大部分都來自林夢瑤。嚴喬，你什麼意思？你人呢？你那條朋友圈是怎麼回事？你瘋了嗎？婚禮就要開始了，你到底在哪？快給我滾回來！嚴喬，你是不是不想結這個婚了？你說話啊！我告訴你，今天這個婚，你結也得結，不結也得結。從最開始的質問，到後來的氣急敗壞，再到最後的驚慌失措，我甚至能想象出他穿着婚紗在婚禮現場找不到我時那副抓狂又崩潰的模樣，真是大快人心。除了林夢瑤，還有一些朋友發來的信息，都在問我到底發生了什麼事。我沒有回復任何人，只是默默地看着，直到一條來自陌生號碼的短信跳了出來。嚴喬，我是林夢瑤，開機了就回個電話，我們談談。我盯着那條短信，冷笑一聲，直接撥了回去。電話幾乎是秒接。嚴喬，你終於肯接電話了，你到底在哪？林夢瑤的聲音嘶啞，帶着哭腔，充滿了無助和委屈，好像做錯事的人是我一樣。有事嗎？我的聲音很平靜，聽不出任何情緒。你什麼態度？他似乎沒想到我會這麼冷淡，一時間有些錯愕。你知不知道，因為你，我成了所有人的笑柄，我們的婚禮變成了一場鬧劇。你為什麼要這麼對我？我為什麼這麼對你？你心裡沒數嗎？林夢瑤，是你先對不起我的。你說我只是顧星宇的替身，現在你卻反過來質問我，不覺得可笑嗎？電話那頭沉默了，過了很久，他才帶着哭腔小聲的辯解，我和他沒什麼，我只是一時糊塗。嚴喬，我愛的人是你，一直都是你，收起你那套廉價的說辭吧。我毫不留情地打斷了他，你愛我，你愛的從來都只是你自己。你既想要顧星宇帶來的激情和新鮮感，又捨不得我給你的安穩和體貼，你太貪心了。不是的，不是這樣的。他泣不成聲。嚴喬，你回來好不好？我們重新開始。我發誓，我以後再也不會見顧星宇了。我只愛你一個人。晚了，我說。林夢瑤，從我決定離開的那一刻起，我們之間就再無可能了。我用10年看清了一個人，代價雖然慘痛，但總比用一輩子要好。就這樣吧，以後別再聯繫了。說完，我便要掛斷電話。別！他急切地喊道。嚴喬，你在哪？你告訴我你在哪？我去找你，你找不到我的。我說，世界這麼大，我想躲，你永遠也找不到。掛斷電話，我將他的號碼和所有聯繫方式都拉進了黑名單。這場持續了10年的獨角戲該落幕了。接下來的日子，我開始跟着嚴遠山學習打理公司業務。他在這裡經營着一家規模不小的跨國貿易公司，業務遍布全球。我大學學的是金融，上手很快，從最基礎的跟單到後來的獨立負責一個項目，我幾乎把所有的時間和精力都投入到了工作中。忙碌是治癒情傷最好的良藥。當我每天都在為上千萬的訂單焦頭爛額時，那些曾經讓我痛不欲生的愛恨情仇似乎也變得沒那麼重要了。我開始健身，學着做飯，周末會和父親一起去打高爾夫或者出海釣魚。我的生活變得前所未有的充實和健康。我以為我和林夢瑤的故事已經徹底翻篇，直到3個月後的一天，我在公司樓下的咖啡廳再次見到了他。他瘦了很多，眼窩深陷，臉色憔寒脆，完全沒有了往日裡那個高高在上的林總的模樣。他就那樣直愣愣地站在咖啡廳門口看着我，眼眶瞬間就紅了。我愣了一下，隨即恢復了平靜。我沒想到他竟然真的找到了這裡。我轉身想走，他卻快步跑了過來，一把拉住了我的手腕。嚴喬，你別走。他的聲音顫抖，帶着一絲祈求。我甩開他的手，眉頭微蹙。你怎麼會在這裡？我找了你好久才找到這裡。嚴喬，跟我回去好不好？回去？我像聽到了什麼天大的笑話。林夢瑤，你覺得我們還回得去嗎？回得去，一定回得去。只要你肯原諒我，你讓我做什麼都可以。我已經和顧星宇斷絕了所有聯繫，我把公司也賣了，我以後什麼都不要，我只要你。你賣了公司，我有些驚訝。林夢瑤是個事業心極強的女人，她的公司是她一手打拼出來的，比她的命還重要。她點點頭，眼巴巴地看着我。沒有了你，我賺再多錢又有什麼意義？嚴喬，這3個月我想了很多，我知道我錯了，錯得離譜。我不該把你當成他的替身，不該那樣傷害你。你再給我一次機會，好不好？他說着，眼淚就掉了下來。如果是3個月前看到他哭，我一定会心疼得無以復加。可現在，我的心裡卻掀不起一絲波瀾，哀莫大於心死，大概就是這種感覺。林夢瑤，你沒必要這樣。我平靜地說，你賣掉公司是你自己的選擇，與我無關。我們已經結束了，我也有了新的生活。我希望你不要再來打擾我。說完，我繞過他，準備離開，他卻再次衝了上來，從背後死死地抱住了我，哭得撕心裂肺。不，我不放。嚴喬，你不能這麼殘忍。我們有10年的感情啊，你怎麼能說忘就忘？10年感情，那10年你是在愛我，還是在透過我愛着另一個人？林夢瑤，別再自欺欺人了。不是的，我愛你，我真的愛你。他瘋狂地搖頭，試圖說服我，也說服他自己。就在我們僵持不下的時候，一個熟悉的身影從不遠處的酒店裡走了出來，是顧星宇。他看到我們，先是一愣，隨即臉上露出了玩味的笑容。他朝我們走了過來，很自然地摟住了林夢瑤的肩膀。瑶瑶，怎麼了？這位是？他明知故問。林夢瑤的身體一僵，下意識地想要推開他，卻被他摟得更緊。顧星宇，你放開我，放開你！為什麼？顧星宇笑得一臉無辜。我們不是剛從房間出來嗎？這麼快就翻臉不認人了？林夢瑤的臉瞬間血色盡失。我看着眼前這荒唐的一幕，忽然什麼都明白了。什麼賣掉公司，什麼斷絕聯繫，全都是騙人的。他一邊在這裡對我上演着深情追伏的戲碼，一邊還和他的白月光在酒店裡翻雲覆雨，真是惡心。我連一個字都不想再多說，轉身就走。身後傳來林夢瑤崩潰的尖叫和顧星宇得意的笑聲，都與我無關了。從那天起，林夢瑤開始對我進行瘋狂的騷擾，她每天都會來我公司樓下堵我，給我發上百條求復合的短信，甚至跟蹤我回家。她的行為已經嚴重影響到了我的正常生活。我警告過她很多次，但她根本不聽，反而變本加厲。她說如果我不同意復合，她就死在我面前。我被她弄得不勝其煩。終於在某天，她再次攔住我的車時，選擇了報警。警察來的時候，她還一臉難以置信地看着我。嚴喬，你竟然
然報警抓我，是你逼我的。我面無表情地說，因為他的騷擾行為加上簽證過期，林夢瑤很快就被遣返回國，顧星宇也跟着他一起回去了。走之前，他托人給我帶了一封信，信裡他沒有再為自己辯解，也沒有再求我原諒，他只是回憶了我們在一起的10年，從高中時的第一次相遇，到大學時的第一次牽手，再到工作後的第一次同居。他說，他後來才發現，那些他以為是為顧星宇做的事情，其實早就烙上了我的印记。他喜歡去星宇小館，不是因為店名，而是因為那裡的番茄牛奶是我最愛吃的菜。他買那條星星項鏈，也不是因為顧星宇的紋身，而是因為我曾指着夜空對他說，以後要為他摘下最亮的那顆星。他說，他習慣了我的陪伴，習慣到以為那只是習慣，卻忘了那也是愛。可惜，當他明白這一切的時候，已經太晚了。信的最後，他寫道：嚴喬，對不起，還有祝你幸福。我看完信沒有回信，只是將它扔進了碎紙機，有些道歉，來得太遲就失去了意義。有些人錯過了就是一生。後來我從國內的朋友那裡斷斷續續的聽到一些關於他的消息，據說他回國後和顧星宇大吵了一架，徹底分了手。顧星宇本就不是什麼長情的人，新鮮感一過，便又去尋找下一個獵物了。而林夢瑤沒有了公司，也沒有了愛情，整個人都頹廢了下去，患上了嚴重的抑鬱症，一直在接受治療。我聽了，心中并无快意，也無同情，只是覺得人生无常，造化弄人，每個人都要為自己的選擇付出代價。2年後，我已經能獨當一面，正式接管了父親的公司。在一次商業酒會上，我遇到了一個很有趣的女孩，她叫蘇晴，是一名才華橫溢的建築設計師，性格開朗，笑起來有2個淺淺的酒窩，像一縷陽光，能照亮整個世界。我們很聊得來，從藝術聊到哲學，從工作聊到生活。酒會結束後，她主動向我要了聯繫方式。我看着她明亮而坦率的眼睛，鬼使神差地把自己的手機遞了過去。後來我們順理成章地在一起了。有一次，她問我還愛他嗎？我正在看一份財務報表，聞言抬起頭，認真地想了想，不愛了。或許曾經愛過，但那份愛早已在我決定離開的那一天，連同那10年的青春一起被我埋葬在了過去。那你愛我嗎？她湊過來，在我臉上親了一下，狡黠地問。我微微一笑，將她攬入懷中，低頭吻上她的唇。我愛你。窗外星光璀璨，那星光不再讓我想起某個人的紋身、某家店的招牌，或是一條可笑的項鏈，它只是星光，照亮着我自己的嶄新的人生。我知道，在蘇晴眼裡，我只是嚴喬，不是誰的影子，不是誰的替身，而這就夠了。